看一下还不错，两面都炸得焦香酥脆。接下来做的这个，只要是湖北人应该都不会陌生。因为我勺比较小，所以就切小一点的丁丁。加面粉，一点一点的往里面加水，搅拌到每一个都像这样挂上面糊就好了。依然是要把勺子一起加热。看一下还不错，两面都炸得焦香酥脆。再来打一个米浆，这里是泡了1夜的200克的大米，用手轻轻这样一捏就碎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放到破壁机里面，再放2勺这种罐装的米酒，倒一点米酒水进去，倒入跟米持平的水，盖上盖子，果汁溅2分钟，打3次。放3克酵母粉。如果能在老家买到那种菜市场的米酒，人家自己做的米酒，就不用加酵母粉，放点白糖，不喜欢可以不放，搅拌一下。盖上保鲜膜，发酵30分钟，真正的气温比较高，30分钟应该差不多。发好的面糊，过浓油摇，倒入这个糊糊，添一点油，关上锅盖。这个在我们老家叫米粑粑。切点肉丝，腌肉的调料我打在公屏上，朝一个方向搅拌均匀后腌制20分钟，再切一点猪肝。猪肝想让它不腥的话，就得用水多洗几次，把血水洗干净。多洗几遍以后，倒入啤酒泡着。啤酒泡5分钟以后，把它冲洗干净，沥干水分。我没有时间沥干水分，所以就拿厨房纸巾来擦一下，晾干一下。开始腌制，放盐、白糖、胡椒粉、生粉、老抽、生抽，来几根姜丝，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。10分钟以后倒一点色拉油，煮一个我们老家很有名的早餐餐汤。我买的是红薯粉，但是它一点都不像我们老家的红薯粉。再起锅烧油，有猪油的话用猪油最好，放点姜丝，把姜丝炒香，倒入开水。如果家里有高汤，用高汤是最好的。我把调料打到公屏上，先下肉丝，肉丝定型以后把它搅散，再放猪肝，可以撇一下浮沫，下点青菜，放点西红柿丁也可以不加。跟餐馆里面没法比，但是自己吃是足够了。再来把它淋在这个红薯粉上。이 주간 좀 나가나 근데 우리 쟁거 샤워지 주간에만